一只倒霉的小海雕不小心被亲鸟的羽毛给缠住了脖子，无法呼吸。小海雕拼命蹬腿挣扎，可依旧无法摆脱那根羽毛。而更无奈的是，亲鸟对此毫无察觉，拉着它到处乱走。此时，小海雕的生命很危险，而就在这个危机时刻，另一只亲鸟赶了回来。不过很可惜，它似乎也没有发现异常。两只亲鸟就傻傻地站在巢穴里面，无论小海雕如何求救，它们都没反应。小海雕似乎存活无望了。可就在这时，亲鸟突然飞离了巢穴，而它这么一飞，羽毛无法承受小海雕的体重，小海雕幸运地掉了下来。就这样，小海雕突然获救了。不过由于长时间没有呼吸，它的身体特别虚弱，它只能躺在巢穴边不停地喘息。而它的亲鸟似乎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也就没有去过问。小海雕没办法，只能在冷风中独自缓进。好在最后它终于缓了过来，又回到了亲鸟的怀抱，不然它的死法可就成了动物界的一大笑话了。